求父亲慈悲，乾道鞠躬，坤道鞠躬。父亲们早安，大家请坐下。欢迎啊，严师，孟严师，阿南念经。各位早教啊，咱各位出席的主教啊，同学们，大家早安。傅杰伦，早安。大家请欢迎，欢迎大家这些爱水一切的伙伴。今年啊，向我们主教啊，咱主任杨在处。在咱爱上的内容中，来负责这个事情办。当然，有一方面重要，是表迄个企业办的这个要义，一定要知影。因为新这个企业会，恁过去啊，恁未曾做过，这个就是个轻推，这个推就是这个地方。但是恁过去，恁拢有历史。这个意向，这个想法就是这个思想。那你用咱的思想做代志，那么用着咱的地理做代志。啊，因为咱是要专心心地，就是讲地理学的内底当中，因为这叫做众生的理解。啊，你地位叫做我的理解。啊，众生的理解，众生的主体跟众生的主见，后起来你的心念。后天你的心，这两种不同。虽然两种知识甲智慧，这是同一个物件，但是你若去学知识较强，后去做众生；啊，若智慧较强，后去做菩萨来做佛，这嘛是安尼。啊，智慧需要，智慧做需要，但是你了解，迄个知识，就是参照咱的是物件。比如啦，啊，听我出现咱这物件，恁这物件，那去甲当迄个泡粉啦，泡粉恁听无？那甲当迄个泡粉啦，迄个件有啥啥对不对？迄个件看有无？迄个件你咧照看，但是迄个件你若甲切到足清气，切到足清气啊，安尼变成地位，安尼有怀无？因为你照咧靠地当中，你是清楚，但是恁爱知影，咱这物件。咱家己内心世界这物件是真正啊复杂，咱家己的心内这物件，内心世界这物件，这样叫做知识。啊，知识在作取用，因为咱在作取。